下巴往回收，挤住你的下巴，然后再推，对，上推下放，对，这种状态就可以适用于所有这种推举类动作，比如说实力举啊、哑铃推肩呀，都可以用，好吧？但凡你往前容易伸脖子，拉伸前侧，胸锁乳突肌，推的时候脖子往后收，收住下巴推，就能帮你解决。OK， 这是第一种咱们脖子特别酸、斜方容易发力解决的方式。第二种啊，如果你往上一推，你是一个耸肩的状态，那么这时候怎么办？来，小董做一下。上推耸肩，各位，现在正在讲的是坐姿哑铃推肩啊。如果你一上推就是一个耸肩的状态，那么这时候这种状态应该怎样解决？一推耸肩，为什么会耸肩呢？来，哑铃下放，转过来，对，转过来。那么为什么上推会耸肩啊？各位，你看啊，咱们手臂在往上走的时候，肩胛一定要跟着做什么？做向上的旋转，对不对？手臂下放呢，肩胛要跟着向下做旋转。往上抬上旋，下放下旋，这种状态也就决定了什么？你在做推肩类动作，如果说肩胛上旋不足，比如说我转到这儿，我肩胛转不动了，这时候我还要往上推，会怎么办？肩胛会跟着上提，这个时候你就没有脖子了，你就会耸肩。那么咱们只需要把你的肩胛上旋的这个幅度给它打开就可以了。怎样打开上旋的状态？非常容易。来，小董，咱展个背。哎，你看，当小董把背展开以后，他的肩胛会往外推。咱们把肩胛推出去，你的肩胛它的上下回旋的能力就会得到提升。来推一下，对，展背推，对，对 ，OK。或者小董你做一个背展双弓二的造型，哎，背展双弓二造型可以看到，各位，当他背展双弓二以后，他的肩胛也会往外推，推完之后来往上推，做推肩动作，对。这时候它的肩胛上下回旋幅度会变得更好，那么这种状态下，它自然也就不耸肩了。这个就是传说当中的沉肩，各位，你学会了吗？来，给个正面，给个正面，来做一下。对，走，推，对，这就是沉肩，各位，如何沉肩啊？你看我做一个正展双弓二的造型，哎，如果说你不会做的话，来，王老师教你一下正展双弓二，来给个特写。正展双弓二如何做啊？各位，如果说你不会做的话，一定要学会，因为这个你学会了以后，你在做哑铃推肩的时候，你就学会沉肩了。怎么做啊？你看，首先往上伸，握拳，然后双肘下砸，砸到这个位置的时候啊，我的手肘往前推。哎，往前推，这时候把我背展开，这就是正展双弓二造型。完成这种状态之后，哎，我拿上哑铃，我再去推，这个时候我的肩胛上旋的幅度会变得更好、更丝滑，那么我自然也就不耸肩了。能明白啊，各位？所以手握拳，双肘下砸，然后做一个旋，把我的手肘往前推，在这种状态下上推，哎，完全不耸肩了。然后切个正面，来，小董给他们展示一下，拿上哑铃来做一个正展双弓二。哎，手伸直，然后手肘下砸，然后手肘往前旋，把背顶开，吸气准备，吐气上推，走着，走着啊，哎，这种状态就能够让你很好的去沉住肩，再也不用担心耸肩了啊。两种情况都给你解决了，一种是耸肩，一种是伸脖子，都会让你的斜方肌发力过多。一旦斜方肌发力过多，会出现什么情况？知道吗？你的脖子第一特别容易卡压，特别容易卡压。为什么？太紧张了，它会压迫你的神经，所以你会觉得不舒服啊，眼前可能有发黑，甚至有时候有头晕耳鸣的症状。其次，你的脖子很容易变粗啊，肩膀没练宽，脖子练粗了，这肯定不行，对不对？所以这是我今天讲的第二个细节点。刚才第一个细节点，肩膀疼怎么办？现在第二个细节点，如果斜方肌疼应该怎么办？各位有没有学会？有没有听懂？听懂在评论区扣3个6。又再来一遍，你给我亮个灯牌吧，你关注点没点，对不对？如果你说再来一遍，你可能是刚进直播间还没听明白，对吧？那么没关系啊，我给你再总结一遍，耸肩的话怎么办？分两种情况，一种叫伸脖子，还有一种叫做耸肩。哎，对，耸肩。
如果是伸脖子的话，你给我拉伸前侧这个肌肉，叫做胸锁乳突肌。怎么拉伸？来，一只手按住你的锁骨和胸骨交界的这个位置，按住它，然后另外抬头侧屈，然后旋转，另外一只手来固定一下脑袋，保证好这个状态持续30秒钟，就能够拉伸到它。然后当然一次30秒钟，时间不能过长，你可以拉4到6组，把它充分拉伸开，然后你在推的时候去收住你的下巴，完成这个动作，就能够防止伸脖子导致脖子疼这种状态。然后第二个情况就是你在推的时候容易耸肩没脖子，这时候怎么办？学会展背这个造型。怎么样展背啊？正展双弓二，我首先下拉，然后肘往前推，把我的背展开，然后我再去做这个哑铃推肩或者杠铃推肩的动作。这个时候你会发现这里前锯肌，这儿能吃上劲儿，能发出力，你的背也能吃上劲儿，把肩胛完全推出去之后，你的肩胛上旋和下旋幅度更大，这时候它就不耸肩了。OK 吧，各位？有没有听明白这个如果你听懂的话，咱们到第3个点，很多人在做哑铃推肩的时候轻重量你可能还感受还不错，那么大重量的话，你一做你就觉得肩部发力不明显。有没有这种情况，各位小伙伴我看很多人都给我说明白了，听懂了还再说一遍，不说了，你给我亮个灯牌，进粉丝群看直播回放吧，好吧？那么听明白听懂的小伙伴，左上角关注一定点上，点完关注以后，我给你分享这个动作第3个点第3个点就是你在做的过程当中，如果说随着重量上升，你会觉得我的肩发力感越来越少，肩发力感越来越低，那就说明你这个动作它有问题，需要调整有没有这样的小伙伴有的话在评论区给我扣3个1，我看多少人，哑铃推肩好还是器械推肩好？这个看你的新手，看你的程度。就如果说你是一个老手，接触健身1、2年了，我建议你做哑铃。如果你是一个新手只是刚开始接触健身1到2个月，器械推肩更稳定，更好找发力感，哑铃会难一些来，各位，如果说你重量稍微一重，你做哑铃推肩感受就变差了，就下降了，那么你先判断一下怎样做是对的。来，小董，第一种做法给特写，第一种做法来走，你觉得1对还是2对这是第一种做法，观察一下，来，第二种做法走着，对，你观察一下，看小董做哪个对，你觉得他做哪个对？对，1还是2？扣在评论区。1还是2？有没有看清？各位没看清，让小董再给你做一遍。目前扣1比较多。对，目前扣1比较多，也有人扣2，对吧？对，为什么1对知道吗？因为你看一下他的躯干，他的腰背部，来躺下，走着。2是怎么做的？1首先正常情况下，来镜头给大一点。首先正常情况下，你在做的过程当中看一下侧面，你的腰背部这里正常是有一个腰曲的，也就是说我的手指凭着4根手指插进去，正好填上这个坑是正常的。如果说你来腰腹顶得过多，这后面是一个坑，我整个拳头怼进去，我胳膊也能怼进去，这说明什么？说明你挺得太多了。当你挺得太多以后第一，你会觉得腰背压力特别大。第二，看一下核心躯干，这是不是核心？看肋骨的位置完全顶出来，那么你的躯干它是不具备稳定性的，也就是说核心没有了，这会儿能理解吗，各位？所以如果说你随着重量上升，那么你的发力感就逐渐下降的话，2个点需要调整。第一个点，不要过分挺起你的腰背部如果你过分挺起，那么一定要让你的整个上背部尽可能的都贴住它腰背尽可能贴住它，只留出来4指空隙就够了。第二个点来把镜头给到腹部，第二点，你在上推的时候需要吐气，把肋骨沉下来，而不是把肋骨翻上去。来，吸气准备，吐气走，对，吐气降肋，对，下放，吐气降肋，对，吐气降肋，对，各位，那么这个是正确的方法。那么如果说你做的不对，你是怎么样的？我让小董再给你演一下，来，走着。错误方式各位看一下核心，来，吸气准备，吐气上推。对，你越往上推，你会发现你的肋骨它翻得越厉害，这个就是错误动作，懂吗，各位？
所以如果说你的最后重量上的越重，感受越差，看2个点，第一看你的腰背部啊。你的腰背部后面是不是有一个正常的腰曲，没有顶起很高？第2个点看你的躯干，你是不是正常在上推的过程当中把你的肋骨沉下来，而不是越上推越顶肚子这种状态，能明白吗？这2个点都做对了以后，哑铃重量上升，那么你会感觉你的肩膀发力感更强，而不是反着来。当哑铃重量上升，我的发力感越来越差，不知道哪儿使劲了，感觉胸也发力挺多，手臂发力好像也挺多，对不对？如果说你是腰背顶起这种状态，就完全练跑偏了，各位啊，这个就是今天讲的3个要点，3个细节。当这3个细节你学会以后，坐姿哑铃推肩这个动作你就练成了，你就练会了。有没有听懂，各位啊？我看一下这扣的是什么？背是紧贴靠背吗？对的，背是紧贴靠背，尤其是什么？尤其是你背的中下段，很多人一顶这背后空的太多，那么这个时候是不对的。来给特写啊，就是特写是吧？很多人你顶起的时候啊，这个后背空的太多了，你看我整个手臂都怼进去了，这明显不对。它应该来，哎，对，尽可能贴住靠背，后面能插进4根手指就合适了，勉强插进4根手指，而不会顶起很高。这个点各位一定要注意，这个如果不对的话，你没有核心，全部的压力都在你的腰椎、胸椎上，你会觉得特别累做这个东西 ，OK 吗？听懂了是吧？听懂了，但做到后面还是腰疼，那你需要掌握一下呼吸啊，对不对？不会往后挺腰以后，需要掌握一下呼吸。来，小董再给他展示一下呼吸。哎，教完你记得把灯牌给我亮上来，特写给到腹部，看一下。来，首先正确的方式啊，各位看，吸气准备，吸气准备，然后吐气上推时候降肋，能看到吧？哎，对，脖子你的后脑贴住就可以，好吧？最主要的是肋骨，上推吐气把肋骨降下来。那么反着的状态是什么状态？来下放，先吸气，然后吐气把肋骨再往上顶，吐气，对，越吐气越把肋骨往上顶，这种状态是错误状态，各位，这是错误状态，一定要记得什么是正确，什么是错误。推的越高，哑铃推的越高，肋骨顶的越高，这样推的错误的。我上推降肋，这么推的是正确的，一定记得，各位，这个如果你学不会的话，坐姿哑铃推肩，包括实力举绝对做不明白。坐姿哑铃推肩和实力举是一样的，实力举是不是拿根杠铃这么推，对不对？但是如果你是挺肚子这么推的，一定你推不了很重，你的运动表现很有限，因为所有的压力都给到了你的脊柱，你的脊柱根本承载不了。核心躯干必须是有力的，这是所有力量训练的第一步，核心会收会发力 ，OK 吗？各位 ，OK 吗？这个一定要学会。练中束也是这种核心收紧的方式 ，OK 吧？来，宇哥把哑铃放下，站起来，来给特写，哎，就正常站在这儿就行。各位，问你一个问题吧，什么叫做收紧核心？你觉得哪种叫收紧核心啊？首先，第一种收紧核心方式，来吸肚子走，哎，一说收腹，很多人一说收核心，肚子叭一吸，肋骨是不是翻出来了？你觉得这种叫收核心吗？还是这种状态？来放松一点，来深吸一口气。吐气压腹肌，还是这种叫收腹肌？你觉得哪个？各位判断一下，1还是2？1还是2？你觉得哪个叫做收腹？哪个叫做收腹肌？对的，哪个叫做收腹？哪个叫做收紧核心啊？上去快到顶峰时，后束又紧又酸，是为什么？因为推肩的动作后束本来就有参与，只是它参与度不高而已。OK 吗？啊。对，它是练整体的，但是前束参与度最高。很多人为什么后束会有发力感，知道吗？因为你这一下受限，你外旋受限，但是你又努力往后旋，这个时候你在推的时候，后束参与度你会觉得比较强，所以你后束会有点酸 ，OK 吗？大臂与地面平行吗？下来的时候不一定啊。下放的这个位置现在与地面平行，如果你活动度好，可以再低一点，让你的这个哑铃位置到耳垂也是合适的，好吗？这个看活动度。听明白了吗，各位宝贝啊？听明白，在评论区给我扣3个6，这个动作，这个动作很关键。想要让我的肩膀练大，推肩类的动作一定要去多做，增加肩膀这个维度。如果你想让你的肩膀这个外抛的幅度变好，那么去做飞鸟类动作。所以他们的这个顺序，训练的顺序优先级啊，先推，然后再飞，千万不能反着来，不能先飞
再推 ，OK 吗？各位有没有听明白？这第一个训练动作，坐姿哑铃推肩啊，扣3个6不多呀，只有3、4个人听懂。女生也一样啊，女生也得练肩膀啊，对不对？这个肩膀你练得好的话，那么你在穿衣服干嘛会更有型啊？同时这里它没有什么脂肪，你的整个手臂看起来它会纤细有型。如果这儿都是脂肪的话，你整个手臂看起来很粗壮 ，OK 吧？听懂的话，各位老铁有没点关注的，把关注给我点上。接下来我跟你们分享更多黄金训练动作，好吗 ？OK 吧？接下来你们想学什么部位？胸、肩、背还是臀腿手臂？想学什么，咱们把关注点上给我扣在评论区，看一下各位你们想学哪个多，我就先讲哪个，好吗？啊，推肩真的可以使斜方肌完全放松吗？不可能，不可能。为什么？因为我往上推的过程当中，斜方肌是协同发力的，但是可以让它不占主导，可以让它不占主导，可以让肩膀占主导。背比较多是吧 ？OK， 那么既然大家想学背比较多，我就教大家一个最经典的背部训练动作，叫做高位下拉啊。这个动作不分男女都去练，通吃。来，走着，高位下拉。先让我宇哥做几次啊，然后我再讲这个动作。走着。首先啊，各位，高位下拉这个动作可以练什么？整个背部，尤其是你背部上面这个宽度。所以啊，如果说你的背比较厚，看起来没型，练什么？练这个。如果说你觉得你的整个这个腰肩比不好看，你不是双开门，练什么？也去练这个下拉类动作啊。如果女孩你觉得你的背很厚，整个上面一大坨没什么线条感，也去练下拉。下拉就是最经典最好的上背训练动作，甚至没有之一。为什么？有些人说引体向上最好，但是你会忽略掉一个点，引体向上60%到70%的人根本就做不了，少数人才能做，对不对？尤其是女孩，引体根本做不了。我认识的女性里面能拉起引体的有，但是不多，很少。那么，所以今天就来从原理到细节给你仔细拆解一下这个高位下拉这个动作。学会这个动作以后，你就可以很好的去锻炼到你的上背部。这个动作主要是练上背的，当然随着我卧距的改变，练下背也可以，只是说效率相对来说低一点啊。那么首先第一个点，各位需要先抓握。那么具体抓握的位置，我等会儿会讲啊。首先第一步你要明确，我抓握的位置，它两头得对称。我不能说是一只手抓这儿，一只手抓那头，它两侧歪了，这肯定不行，对吧？只要对称就可以。至于你是宽握距，我是中握距还是窄握距，我等一会儿在细节里面会讲。不同的握法训练的背部的侧重是有差异的，所以这点不用着急。第一步你只需要找一个两头对称的握距就可以。第二步来给侧面。第二步，你在做的过程当中，需要保证你的骨盆它是完全中立的，它不能来往后倒，也不能过分往前挺，这个是骨盆的位置。同时啊，往前做，对你的臀部完全的把自己腿塞到这个套筒的下方，这个就完成了坐的位置。当你做好以后，手也抓握好以后，然后现在吸气准备，吐气将这个横杠下拉。对，下拉到大概你锁骨的位置，然后这时候从侧面看，你的手肘尽量的往前推，手肘尽量往前推，不要让你的手肘完全在身体侧面，而是把手肘往前推的状态，保持这个状态，然后继续给特写，来重复动作。那么下拉的过程当中，镜头给大一点，对，稍微给大一点行。下拉的过程当中，你看一下你的关节活动，肩胛能看到吧？肩胛下拉是往下旋，对不对？上推肩胛是往上旋，肩胛做上下旋。然后那么看一下他的手臂啊，手臂是手肘下拉的时候，手肘去找躯干，肩膀下拉时候向下，往上放的时候肩膀向上啊。那么整个下拉关节活动啊，下拉手臂去找躯干，肩膀向下，肩胛做下旋。往上放的时候呢，肩胛上旋。啊，肩往上，手肘远离躯干，这种状态来重复一下，重复动作。啊，下拉的同时，什么肩胛一块疼是因为什么？那么首先啊，如果说你拉的过程当中，
它有一侧不舒服，可能是因为你有一侧手肘的位置、肩胛的位置你没有兼顾到啊。如果说肩胛的位置没有兼顾到，你有可能做成什么样啊？来下拉，这是做得好的。如果做得不好，你在下拉的过程当中，有可能手肘向后来，然后这个时候肩胛就会往前跑，那么你就会变成一个高位下拉的经典错误动作，叫做耸肩啊。如果说你总觉得肩胛不舒服，你看你是不是这么做的啊？如果你是这么做的话，或者说我一边手是位置是对的，一边位置不对，你能做单边的耸肩吗？哎，对，如果你是这样的话，那么一边肩胛肯定也难受，也就是说两边不太对称啊。那么如果说我是这种方式，我应该如何改善？那么首先来推一下镜头，推到握杆的位置啊。如果说你是因为肩胛上提、下角上翘导致的耸肩伴随含胸，那么这个动作应该如何解决呢？首先，我应该先改善一下我抓握的方式，各位。那么你们在做的时候，我首先问一下你们，你们是怎么抓握的？你抓握它是要有一个侧重的，我是应该前2根手指主要发力，还是应该后3根手指主要发力？应该是怎么发力的？是前2还是后3？来，在评论区告诉我，各位，你是怎么做的？你还是整个手掌发力，或者说我有侧重，我是前2根手指主要发力，还是后3根手指主要发力？我是哪个手指去主动发力往下拉？这个很重要。你平时在练的时候，你到底有没有注意过这个细节啊？如果这个细节你不注意的话，那么你很有可能让